我们帮立法院的同学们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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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台湾加油！台湾加油！同学加油！同学加油！高雄反服贸！照亮美丽岛！这世界不会被那些做好多端的人毁灭，而是冷眼旁观、选择保持缄默的人。我们是不是冷眼旁观的人？不是。我们是不是保持缄默的人？不是。我们一起大声的跟着音乐唱出这首歌，让更多人听见我们的声音。前面的大声唱，唱到后面的一起唱，好不好？一起，我们唱，你敢有听到人唱歌？